Hello，各位观众，大家早上好。今天我们来迎接我们的新的马来西亚5月10号2018年。欢迎收听我 Michelle Chua 的直线联播。今天我要interview 的这两位顾客，一个就是我爸爸，一个就是我妈妈，我们三个脸是不是很像？OK， 所以我现在要想访问我的爸爸，因为我爸爸的之前啊，他是有穿 Zango Show 还有 Kodanshi 的，所以我们来听他怎么样讲哦。所以阿爸，你介绍一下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蔡国华。今年几岁？我今年65岁。65岁，你是在什么时候开始穿 Kodanshi 的这个裤子？我是在2月10号。那你穿的时候，当时候是什么反应？穿的时候刚刚穿，脚很痒，然后脚又烂掉。然后有那段时间，我就联络我女儿，讲我脚烂掉怎么办？她讲那你当时不要穿先，然后等脚好了才穿咯。过了一段时间，脚好了，我就又开始吃那个整个瘦。我的整个瘦是在3月6号开始吃。吃了会帮助我的大便，以前我是大肠癌的，不过我做个了，现在已经好了，不过我每一年还要去 follow up 啦，医生都讲很好，问题我大便有点困难，因为我里面有接一个 fiber， 所以大便有点困难，所以我现在吃了整个色，对我来讲大便会比较容易，然后我穿那个裤子呢，现在我蹲下去能够穿，以前不能蹲下去。我的情况是这样的。这样这个裤子有没有很难穿？会不会很热啊？还好，不会很难穿。不过只是我目前穿好，我脱下来，我的脚很痒。我的脚很痒，所以我要用那个消毒药水把我脚洗一下。因为我爸爸是在2010年做那个大肠癌手术，说他的肠被切了之后，用 fiber 接起来的时候，他的排便他就不能像平常人这样排便，那因为这样子身上就满了毒素，穿了这个可得西的裤子呢，就开始排毒反应非常的强烈，因为那个毒呢是透过他的皮肤排出来，所以那时候他痒到真的是顶不顺了。后来我就跟他说你停止穿吧，然后就听到说这个 Zango Show 可以帮助他，结果他就把 Zango Show 先吃，早上吃一匙，晚上吃一匙，现在就改善到他的问题了，但是现在脚痒的问题也慢慢的减轻，他是穿晚上睡觉的时候穿咯，然后就效果呢就比较慢一点咯，因为你没有24小时穿，但是都是对他有帮助，现在他可以蹲下来了哈。现在我来访问我的妈妈，你看我妈妈是不是很美，跟我一样美 ？OK， 然后我要问阿妈，阿妈介绍一下，我是陈丽萍，几岁？61岁。OK， 那你几时开始穿 Kodanshi 的？2月10号。2月10号，偷偷穿的时候是怎样啊？偷偷穿的时候很难穿，因为是新的裤子，穿上去很难穿。不过穿久了，现在很容易穿了。那你是指一天穿多久？我一天24小时穿着，只是冲凉的时候，脱掉，然后冲好就马上穿上去，然后晚上如果要洗的话，洗了那个晚上没有穿，第二天早上起来又再穿咯。这个就是很好的榜样，就是24小时穿。在你穿了，健康方面有什么改善吗？本来我的右脚那个膝盖痛很厉害，应该有13、14年了。然后有医生，那个骨科医生有做过微创手术，但是都没有效果，膝盖还是肿，两边都是肿。不过穿了这个裤子之后，那个肿的地方有消肿了。然后可以站久，像昨天我在切水果，我站在那边1个小时可以站。因为我妈妈有10多年的脚膝盖痛的问题，她什么都试过了，她说如果有人跟我讲吃大便都会好，我都会去吃，所以你可以想象她那个痛是多么的痛哈。所以呢就是这样子了，然后她本身的水肿也是消了，身上的那些肿胀的地方都消。如果这个裤子没有效，你觉得老人家会穿吗？而且是24小时穿哈。所以我就想说，妈妈，你有什么东西要跟我的朋友啊，还有你的朋友讲的关于这条裤子？如果有脚痛的，我劝大家可以试试看，虽然价钱是贵了点，
因为我女儿买了，我就说买了不穿放在那边很可惜，所以就是我当初是抱着一个试试看的心态，不过穿了我觉得我的脚会比较好了。以前我在车里，我驾校车啊，在校车里面腰会痛，下车的时候会痛，现在会比较好了，情况慢慢在改善。所以劝大家如果有经济的话可以买一条来试试看。对了，有经济真的要一条裤子穿一世人，你在等什么？然后阿爸呢，阿爸有什么东西要跟我的观众跟你朋友讲关于 Kodansi 跟 Zego 说的？其实之前我娘买给我的时候我很舍不得这么贵的裤子，我后来买了不穿也不行，只好穿了。穿的时候刚刚穿就是说脚很痒了，脚会烂掉，然后我就跟他讲怎么办，脚烂掉怎么办，他说你烂掉你暂时不要穿先，然后等我脚好一下我再穿。到目前为止我的脚是没有烂的，问题是说当我脱下来的时候我脚很痒很痒，然后要用药水洗一下脚就不会那么痒哦，是这样的。如果大家认为这个是贵了，老实讲是比较贵了，如果是平常的人觉得贵有一点心疼了，不过我觉得蛮值得了啊，大家觉得如果有经济的话真的可以试一试。Okay, 谢谢大家。OK, 谢谢哦，我们的访谈就此结束哈。如果你有什么需要询问的，欢迎你联络我，在 Facebook 可以联络我，可以找我爸爸妈妈哦。就这样哦，拜拜。让我们迎接新的马来西亚哦，拜拜。